美国另外一起受到瞩目的案件是拜登总统的儿子杭特被起诉逃税等多项罪名，检察官指控他欠税100多万美元，却把这些应该要交给公家的钱用来买毒品、奢侈品和找人伴游。不过杭特星期四出庭的时候拒绝认罪，民主党人士则担心杭特这些官司可能会连累拜登的选情。美国总统拜登的儿子杭特涉嫌逃税等多项罪名指控，11号首度出席加州洛杉矶联邦法院的听证会，但面对检察官指控逃税等9项罪名，杭特在法庭拒绝认罪。检察官在长达50多页的起诉书中指控杭特涉嫌2016到2019年蓄意逃税140万美元，同一时间又砸下数百万美元在毒品、伴游、女友还有奢侈品上。如果9项指控成立，杭特可能面临最高17年的徒刑。不过杭特在庭上对每项罪名都做出无罪抗辩。53岁的杭特官司缠身，除了加州，也在德拉瓦州因为非法购买枪支等3项罪名遭到起诉。他去年一度达成认罪协议，但在法官审查下破局。总统之子涉嫌不法，共和党当然不会放过，去年就紧咬杭特丑闻不放，指控杭特仗着拜登儿子的身份不当获利，对拜登展开弹劾调查，并要求杭特10号出席听证会。杭特原先拒绝出席，当天又突然现身。They issued a subpoena for a behind closed doors deposition, a tactic that the Republicans have repeatedly misused in their political crusade to selectively leak and mischaracterize what witnesses have said.共和党则抨击杭特藐视国会，尽管至今共和党仍没提出拜登涉嫌不法的明确证据，但杭特多项案件缠身已经重创拜登形象，而随着案件审理，恐怕让拜登今年连任总统的选战打得更加艰辛。公视新闻许安宁编译。